次到了报专业的时候，总有人来问我该不该报土木。我作为读了7年土木的过来人，那当然是报啊！我劝诸君土木报，土木专业有4好，1好在于无干扰，土木男女略失调，男子报多女生少，虽无爱情之芬芳，亦无爱情之烦恼，专心致志干工地，撞无老板之钱包，他被恋爱心难领，吾被钢筋半梦醒，心无旁骛之不乱，容光当属单身汉，心中从此无恋人，大回半转如有神，梦中高楼逐云端，终有一日归我们。2好在于莫易之，工地环境虽略差，尘土飞扬虽略刮，烫手钢筋虽略渣，然心坚韧不相加。工地背着炎天光，上司不知夏日长，劝我吃得苦中苦，势必能成强中强。浑浑落日依稀山，改图一版又一版，皎月高悬夜色蓝，甲方说要提1版，如此磨练10余载，振作坚韧土木满。3好在于练社交，土木社交颇高深，应酬不断酒常温，花之地狱甲方爹，觥筹交错笑迎人，醉卧久坐皆常事，以此表吾情意真，推杯换盏不惜急，但愿项目能谈成，若是不成扑烂笔，足于场中聊生意，飘飘欲仙精气爽，拍拍肩膀好巴底，即使被人检举去，大手一挥 not me。4好在于责任感，刚入土木无心机，众多事务交于你，欢喜以为要升职，不料责任全转移。倘若一早出事故，能马也要视前提，笔试方知那两字，瑞士榜首比了题。回想前日他方时，一切责任归实习，停工通知未送达，终是新人始了之。一关难过一关难，土木给你责任感，辛勤实习数10月，归来已是劳改犯。5好在于前景光，当今国际上动荡，兵戈相见战火狂，四处基建烂如泥呀，重建使命肩上扛，基建狂魔当属谁？吾辈土木不遑让。钢筋水泥归如油，土木明日尽辉煌。回想他人朝夕阳，我言夕阳胜朝阳。国内土木虽无力，国外正是好市场。社畜福报无需受，即使一帮我在行。所以欢迎报考土木工程。